爱心冰箱的发放日，议员郑文婷服务处门口摆满了要发送的爱心物资。这项持续多年的爱心行动获得各界支持响应，包括基隆佛光禅寺住持释元凯法师代表捐赠普渡物资120包白米来加入爱心冰箱的行动，还有两家便当店也透过议员服务处媒合一起做爱心。很多这个公庙寺院都知道我们每个礼拜有在做爱心冰箱，那所以纷纷都会提供我们一些物资给我们。那今天非常开心，就是由我们佛光禅院的师父，他赞助我们普渡的这一个白米120包，爱心的这一个活动哦。我们在今年感受到我们来自基隆各界的好朋友的一个正循环呐，哈。今年我们特别有两个便当店，包括玉品鲜便当店以及上好味便当店，他们每个月有一天会固定的来提供爱心便当，那由我们来担任一个中间的媒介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些爱心的支持者，他们特别跟我强调，我们的便当我不要这样子民众来你的服务处领了就走，他希望更具体的把这份爱心送到需要的人的手上。所以我们在接到这一项任务的时候，就先找慈善团体来媒合，所以每一次我们必须派人到这个便当店领了便当，再把这些便当分送到各个慈善团体去。那总之这样的一个善的循环需要大家一起来护持，我们也欢迎大家跟我们联系，有想要做爱心的人都可以一起来做爱心。市议员郑文婷说，推动爱心冰箱以来，获得许多单位与善心人士一起加入爱心助人的行动，相信这将成为一股善的循环力量，让社会充满爱与温馨。记者黄日升、陈淑平，基隆报道。